家族挑选兽人节气时，不等表姐开眼，我率先将她手上的嘎鸟抢走，然后把头上长角的臭蛇丢给她。刚想卖惨的表姐愣住了，围观的族人也不知所措，而我只是笑笑没说话，只因前世我要了这条即将成交的黑蛇，甚至不惜耗尽家财助她化交，结果在我渡劫时，她与表姐将我联合害死。重来一世，我倒要看看没有我的帮助，她怎么成功化交。每年族中选择兽人节气的日子到了，今年兽人里有一条头上鼓包的蛇人，据说有真龙血脉，实力强又珍惜，族里抓他伤了不少人，就是有些暴躁，咬伤一只鸟类兽人。跟我同行的族妹叽叽喳喳，冉冉姐，那只蛇人绝对是你的，你那么强，就是不知道那鸟会给谁，我可不想要一只废鸟，绑定了废兽这辈子都废了，吓死人了。是啊，还是龙好，等蛇人化交成龙了，冉冉姐可要让我们好好见识一下。我没说话，看向这轮匹配中资质最差的表妹白银，听着其他族人的贬低，她绞着手指满脸阴郁。如果没有意外，那鸟毫无例外会是她的。果然，等到只剩那条蛇和濒死的鸟时，她脸上的不甘怎么也掩饰不住。分配的族老喜欢将最好的和最差的留到最后再分配，他们钟爱打压末流。我想抢在族老前开口，白银却先我一步。他可怜巴巴地看着我，表姐，我们选兽人契约为了之后成仙渡劫。表姐你实力强，虽然契约强力兽人如虎添翼，也用不到兽人帮忙渡劫。我知道我也配不上这么强劲的兽人，毕竟我这么弱，天赋又差，就算有他的保护，说不定渡劫都不一定成功。他轻声细语的叽歪一堆，却死活不主动开口说自己的意图，但有脑子的都能听出来他的意思，想让我把交蛇让给他。周围的族妹眼睛都要翻天上去了。我说今天壁画这么多呢，原来是有人的脸皮塞成墙。他说的也没错，冉冉姐那么强，交蛇就算化龙了，也帮不了冉冉姐多大忙。因为强，所以就该拱手相让嘛。凯他人之康去死啊！你怎么不把你的三尾狐给他？李中克抱紧了自己的狐狸，不敢说话。所有人以为我会直接拒绝，脑子没问题的人都不会同意。上辈子的我就是这么做的，却是直接给他做了嫁衣。表妹说的对，交蛇与我无用，不如给更需要他的人。周围倒吸冷气的声音立刻响了起来。完了，冉冉姐脑子被气坏了。我无视他们，将那只濒死的鸟拿起，又将关着交蛇的笼子踢到他面前。归你了。交蛇和表妹不可置信地看着我，但很快表妹脸上的笑容就堆了起来。见我俩都是认真的，族老皱着眉想反对，却见他已经飞快念咒语交接好了气，这时候再说什么都迟了。看着白银得意的眼神，我笑了。他还真以为这交蛇是什么香饽饽吗？前世我自是同交蛇结下契约，出于尊重，我跟他定的不是族中要求的主仆契约，而是平等契约。之后为了帮他成功退化成蛟，我跑遍九州，更是拿出这些年积攒的所有资源为他换来泡龙泉的资格。龙泉曾是真龙盘旋过的泉水，灵气浓郁，甚至还有一丝龙气，十分珍贵，是族中至宝。靠着那缕龙气，他头上的角完全长出，成功化蛟，半步真龙。我全心全意对他，他却依旧无动于衷，只是冷眼看我为他奔波，理直气壮地收下我找来的仙草灵宝。别说感激了，话都很少说，我并不在意。兽人性格不同，他们这种血统不凡的心气高也正常。我所需的也不过是渡劫时他帮我一把，可谁知在我渡劫当天，他不仅不帮我扛天雷，更是冒着被反噬的风险攻击我。我渡劫失败，侥幸没死，但浑身筋脉寸断，再没修仙的可能，实力差距过大。我眼睁睁地看着跟他走来，然后解气。那时的我狼狈地躺在地上，满脸惊愕。与兽人结气的秘法只有我们族人知道，他现在能解，说明有族人在背后帮他。冉冉姐好狼狈啊！白银从他背后缓缓走来，仙气飘飘，衬得躺在地上我更如烂泥一般。是你？为什么？我瞪大眼睛看着他揽住黑胶的手臂，笑得轻蔑。你说为什么？明明我们天赋差不多，凭什么你高高在上什么都有，我却只配垃圾，还要忍受别人的嘲讽？你不过就是有个当族长的好爹吗？他恨得面目狰狞。既然这么不公平，那就别怪我自己争取想要的了。我不相信这会是他说出来的话。他觉得族中分配不均，可那都是我昼夜不歇修炼换来的呀。他每天抱怨不公，却又不肯多花一丝功夫修炼，族中怎么可能把资源浪费在他身上？但现在的白银认定了是族里其他人的错，根本不会反思。没了契约，阿明也不会再受限制。表姐，我们不会杀你，就当报答你这么多年来为阿明化交做的努力吧。我目眦欲裂，看着他和思明朝族中飞去。等我撑着破烂的身体爬回去时，族内已无半点生机，他们一个都没放过，哪怕是刚出生的婴儿。我最后是在龙泉见到的两人。白银靠着我父亲的残躯，将其中封印的龙血提出。我不知道白银怎么知道龙泉内有真龙血的，但我知道，若让思明得到龙血化成真龙，那我这辈子都将没有报仇的机会。我从体内榨出最后一丝灵气，按照记忆里父亲的指导炸毁了龙泉，这是保护龙血不落入外人手的最后一层保障，威力极强。炸开后，我们全族都会被夷为平地。若其他时候族内众人安然无恙，我可能会目送他们拿着龙血离去，但现在族人皆死，我也没有丝毫顾虑。龙泉轰的一声炸响，死前最后一眼，我看到思明终于保持不住平静，惊慌逃窜，却还是被炸开的灵焰吞没。
既然白银已经跟黑蛟结契，族老也不可能强行逼迫他们解契。他即将化蛟，所需资源众多，你确定能保证他顺利进化吗？白银仰起头，当然，我既然跟他结契，自然会对他负责。族老明显不信，但也不好多说什么，叹了口气，看向我怀里濒死的丑鸟。他欲言又止，小柳啊，以你的实力来说，这鸟实在是个累赘。你若愿意，再等几天，给你带只新兽人回来。听见要给我别的兽人，我怀里这只连化形都不能的鸟动了一下，似乎很害怕我扔下它不管。我安抚地摸了摸他脑袋，刚想拒绝，就感受到旁边一道怨念极强的视线，是白银。他连自己的兽人都不管了，张嘴就开始念：表姐如果也不要那只鸟的话，那就没人要了。没人要的兽人只有死路一条。表姐难道要眼睁睁地看着他去死吗？他这话说的也没错，这么多年来都是一人一兽，不少不多，从没这种在找的情况发生。族老也是实在可惜，我才开个先例，不等我开口，看戏的族人忍不住了，道德绑架谁呢？这是因为谁啊？什么锅配什么盖，你懂不懂？要不是你抢了这条蛟，至于最后剩这个废兽吗？死了也跟冉冉姐没关系，冉冉姐没理由要他。倒是你，快去沐浴焚香吃斋几年祷告吧。我才知道这些小辈原来骂人也这么有才华，一人一句直白银说的抬不起头来。我看得差不多了才开口，不用了三爷爷，你也说了我够强，怎么会被一只兽人拖累？就他吧。不过还请三爷爷给我一次进龙泉的机会，跟前世用大量资源才换来一次机会不同，这次三爷爷没有犹豫多久就同意了。我实力强，为家族赢过不少荣誉回来，绑定的兽人是废物已经够委屈我了，为了公平给些资源也是应该的。周围的族人也没什么意见，都是我一个个揍过的，有意见也不可能当着我的面说。唯独白银满脸阴沉地看着我，不知道在算计着什么。他身边的司明听见龙泉二字，却是一改刚刚趴在笼中半死不活的样子，撑着身体，眼神复杂地看着我。兽人契约好了以后还有的忙，磨合也是个大问题。我拒绝了其他族妹前往后山战斗磨合的邀请，这鸟气息微弱，感觉随时会死去。三爷爷虽然同意我留他，但他的情况实在不好，不允许我立刻跟他契约，让我等他情况好点再契约，就怕刚一契约他就死了。我被影响，我仔细检查了一遍闭着眼昏迷的鸟，半人大，瞳体白，翅膀上有司明咬出来的口子。幸好司明成交之前是莽无毒，不然我还真不知道去哪弄解毒丹回来。前世这鸟很早就死了，那时我刚寻了能帮司明摆脱半人半蛇模样的化形草回来，还没进门呢。白银可怜巴巴地找了过来，说自己契约的兽人死了，问我能不能帮他找个新的回来。那时的我为了给司明找成功化蛟的资源找得心力交瘁，哪来的余力去给他抓只兽人回来？我让他自己去找，他就哭唧唧地跑走了。那时我回头就看到了从不出门的司明在门口站着，还满心欢喜地以为他在迎接我。现在想想，怕是我不在的时候两人就勾搭上了。站门口是怕我欺负白银吧？真是好一个白眼狼。不过说来奇怪，这鸟状态是不好，但还有一丝生机，只要好好养着，不可能死那么快的。也不知道上辈子白银怎么样的。我给他喂了一颗珍藏的丹药，又将它放到白玉床上，双管齐下，白鸟很快就睁开眼。你好，我是你未来的主人。他豆豆眼里满是迷茫，有些呆愣愣的。我愣住，他突然将头埋进翅膀，羞涩的翅膀尖都要红了。我叫白冉，你可愿与我签订契约？他悄悄抬起一点头，见我神情认真，并没有笑话他，这才将脑袋全部露出。白色的翅尖搭上我的指尖，契约成立。我叫他小白，小白没有反对，没办法，我听不懂兽语，他叽叽喳喳叫什么，我不知道啦。虽然有去龙泉泡澡的资格，但现在的小白太弱了，去了也只会被里面的灵气撑爆。我开始到处寻找助他修炼的灵草，有上一世的记忆，我寻宝轻松了很多。最关键的是，非跟着我一起来的小白跟寻宝鼠一样，盘旋在我身边，带我找到了很多之前没发现的宝物。等小白终于可以说话了，我拿出佩剑。你到底是谁？小白扑棱一下翅膀，有些委屈。我是小白呀，这还是你起的名字。我冷着脸，别废话，你知道我在问什么？普通的鸟可不会知道那些宝物藏在哪怎么拿。它抖抖翅膀，严肃站直。可惜这段时间吃得太好，整只鸟圆滚滚的，只有可爱没有严肃。吾乃大鹏，具有血脉传承。我惊讶挑眉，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你一出生就知道的？不是，是主人你跟我结契时觉醒的，但那时候我不会说话，只能用行动来帮您。我恍然，前世的小白没活到开口的时候，可惜白银有眼无珠，得到机缘却不知道珍惜。小白刚出壳就被家族猎兽队抓了回来，看他长这么大还不会说话，就以为他是个废物，拿来给垫底的族人刚好。带回来也不关心，被司明咬了也没人管，不在节气前死去就行。大鹏石恶龙也算司明这只半蛟的天敌，但说让他还在幼年期，司明出于自保是真的想吃了他的。我现在都怀疑前世小白突然死去是不是另有蹊跷了。小白边讲边抱着我的胳膊哇哇哭，说要是那天我不要他，他绝对会死在那条臭蛇嘴里，所以就想着努力报答我。后面靠着小白血脉传承，我几乎是发财了，遍地的好东西啊，连上辈子半死不活才找到的一颗化形草，他都带我找了一堆，喂他吃了一颗后我，把剩下的上交给了家族。族人刚契约兽人，
正是缺化形草的时候，三爷爷大手一挥，给我记了很多贡献。家族贡献可以换资源，前世我就是拿着大笔的贡献给思明换来的去龙泉套藻的机会。现在我需要更多贡献，因为这次我的目标是那滴龙血。我和小白斗志昂扬，正打算辅助他使用化形草时，表妹白莹找了过来。表姐，听说你找到好多化形草回来。我想起这段时间听到的流言，他这几天仗着跟思明节气实力大涨，到处卖弄，更是挑衅不如他的族人，逼人上擂台，靠这方法赢了不少东西回去。族内众人怨声载道，但他做法又挑不出错，只能自认倒霉。之后他再怎么挑衅都忍了下来。这是抢不到东西，所以来我这里打秋风了。你想如何？他笑眯眯伸手给我一颗。我被他的厚脸皮震惊，我寻到的，凭什么给你？白鹰撇嘴，你为什么不给我？你得到那么多化形草，都多亏了我只要一颗已经很体贴了。我都要气笑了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我九死一生得到的化形草，干你何事？怎么就多亏你了？我可听说了，那鸟可是寻宝鸟，要不是这鸟，表姐你也找不到那么多宝物。白鹰一指缩成巴掌，大落在我肩膀上的小白，要不是当初我把那条废物黑蛇抢先契约了，这寻宝鸟也不会留给表姐你呀。他当初抢我兽人还是为我好了。黑蛇几月前就是半蛟，现在还是半蛟，白吃我这么多资源，还不成功蜕变，他那真龙血脉说不定是假的，他就是普通的黑蛇。表姐，我可是舍身救你呀，没让你被他绑定，不然你也不会有今天。他说的理直气壮，都要说服自己了。我们跟契约兽人修为共享，黑蛇数月前是半蛟，现在还是半蛟的原因，你比谁都清楚。我面无表情，你最近做的事我也有所耳闻，相比之下黑蛇才是被你拖累的一方，化形草我全数上缴给了家族，你若想要便拿家族贡献去换吧。我言尽于此，转身进了小院。白银在门外又叫了2声，见我打定主意不出来，只好无奈离去。我知道他不会放弃找我挑事的，因为他的家族贡献早就兑完了。白银很惜命，比起危机重重的秘境，还是族内比斗更得他心，不然也不会想方设法跟族人打挑战了。现在他的挑战书就下到了我头上。表姐这些天外出历练，收获颇多，应该也有所领悟。既然如此，还请表姐不吝赐教。他是觉得自己契约了思明，就有那个实力跟我打吗？真是好笑。我没有拒绝，应了他的挑战。既然是挑战，那也得有个彩头。我主动开口，我输了便将最近所得的一半给你。白银的眼睛立刻亮了，他故作矜持，毕竟是表姐辛苦找来的，不用那么多，1颗化形草就行。我记得表姐之前要的泡龙泉的资格还未使用。好大的野心！我笑着看了一眼他旁边的思明。可以，那表妹你又能拿什么出来？我倒要看看他能拿什么筹码出来。白银不以为意，我若输了就跟思明解气。我简直要笑出声，他解气关我什么事？我又不可能再跟思明结气。但被拉来当见证的四爷爷使眼色使得眼皮都要抽筋了，我只好点点头。好，那明日5时擂台见。白银带着思明志得意满地走远了，留下的四爷爷这才开口。那半蛟跟莹莹绑定的确有些浪费了，我知道你对那个半蛟没有意思，到时候半蛟解绑归家族，给你算贡献。族里有规矩，谁绑的兽人就是谁的，除非2人提出解绑，其他人都不能干预，所以半蛟被耽误了这么久，族里除了痛心疾首也没什么办法。现在好不容易看见个希望，自然不会放过。四爷爷言重了，莹他一直在努力的，就是努力的方向不对。我过去的时候，擂台那边已经围满人了。四爷爷对他们不好好修炼，就知道看热闹的行为，睁一只眼闭一眼，没说什么，他们就开始放肆起来。买定离手，你们猜白然姐和白莹谁会赢然然姐？你忘了以前她怎么走我们的了？白莹吧，她最近不是实力大涨吗？最近都没输过。我也觉得然然姐还是没绑累死鸟就好了，兽人给的助力真的很大。这话引起了一片赞同，一堆是啊是啊响了起来。我将炸毛的小白摁住，给他顺毛。白莹这时也走了过来，身边跟着思明。他也听见那些话了，很是嘚瑟。表姐，你现在要是认输的话，还能留个面子。这话也送给你。我并不担心，这是对实力的自信。我不相信我真刀真枪历练出来的能力比不过他喂出来的境界。白莹不屑地哼了一声，同样很自信。四爷爷一声令下，比拼开始。白莹迅速拔剑朝我冲来，他进步的确很快，不过一眨眼剑尖就刺到我眼前。我抬剑便当，不过3息就过了10几招。但他实战经验并不多，很快就被我压着打。思明这时候也动了，却不是冲着我，而是小白。小白，我瞳孔骤缩，一脚将白莹踢开，飞速朝小白冲去。我怕误伤他，所以上场时就将他扔到角落。现在我只恨为什么离他那么远。思明离得近，速度又快，几乎是我声音刚落，他的蛇尾已经甩了下去，身上的灵力被调动到极致，但离他们仍有段距离。我咬紧牙手里杀人的术法已经掐上了。本想最后将2人一起处理的，思明若伤小白，那他今天就别想活着下擂台。思明蛇尾即将落到小白身上时，变故突生，观众席上一阵阵的惊呼声突然响了起来。我猛地停下脚步，震惊地看向前方。刚刚还看起来马上就要被蛇尾拍死的小白，突然变大，小小的一团一振翅，竟有了遮天蔽日的感觉。
整个演武场都暗了下来。他鸣叫一声，叼住思明的蛇尾狠狠一甩，只听砰的一声，地上出现了一个深坑，思明直接被砸进了地下。白莹也愣住了，然后开始尖叫，架都不打了，跑到坑边挖思明。我和站在台边的四爷爷对视一眼，他冲我点点头。很明显，这场比斗我赢了，虽然跟我想象的有些不一样。小白不能维持那种体型太久，四爷爷刚宣布我胜利，他就恢复成小小的一团，从空中掉到我手里。白莹都顾不上关心思明了，抬起头怨毒地瞪着我。我皱眉，担心他还有后招，但想来想去也不觉得他还怎么翻身。这次比斗，白莹和思明或多或少都受了点伤，这时候不适合解气，四爷爷让他们过几天养好身体了再解。我带着小白回去了，他一回来吃了化形草就陷入沉睡，叫也叫不醒。四爷爷说估计是化形所需，毕竟大鹏这种同样神秘的生物，他们也了解情况，只能让我先观察观察，有什么不对再说。这么一观察，直接观察了3天，白莹都养好身体，正死命想法子拖延呢，小白终于醒了。我看完热闹回院子里时，差点以为自己走错屋了。一个穿着族中校服的男人站在门口，白发白肤，看到我时眼睛一亮，漂亮又精致的脸上立刻露出抹笑。主人，我倒抽一口冷气，没人能抗住这么大的一个美人，殷切切地喊你主人，我也不能，所以我把剑拔了出来。你是谁？他一愣，长长的睫毛垂下，颇有些可怜。主人，我是小白呀，你没认出来我吗？我有些惊讶，你怎么直接就化成人形了？我以为你会跟思明一样的兽人模样，所以我才没第一时间认出来他。话说你衣服哪来的？我这里可没有这么大码的校服，有化形草，我跳过了那个阶段。小白给我解释，衣服是羽毛变的，可以随意换化。我想了想，也是，不然每次变成原形打架前后都要穿衣脱衣，实在麻烦。看他的确恢复好了的样子，我点点头，你是不是还没成年？小白有些不好意思地点点头，他虽然化形了，但也只是刚过幼年期，进入成年期才能真正的拥有大鹏的威力。成年可以靠时间慢慢磨，要不就是毒龙。但现在的世界早就没有毒龙了，连龙都罕见，唯一有的只有带着真龙血脉的思明。小白在就做好等待数百年的准备了，反正我短命不了，他就怕我嫌他弱不要他。主人，你不会因为要等太久就不要我的吧？他拉着我的衣角，垂着眼，声音沮丧。不会，我保护欲顿起，我们不吃毒龙也不等，我带你去喝龙血。这么久以来积攒的族中贡献，就是为了今天做准备。我决定先斩后奏，小白喝了那滴龙血后，会不会成年我说不准。成年了皆大欢喜，一滴龙血换一只活着的完整的大鹏鸟，对家族来说很值。不成的话，龙血有价无市，就算我能拿出等值的贡献也不行，我和小白估计得给家族免费打半辈子白工了。顺利进了龙泉，刚打算用秘法将龙血踢出，结界打开的声音又响了起来。我和小白对视一眼，他飞速变回团子飞进我手心，任由我带着他躲进泉里。没办法，这里空荡荡的，唯一能藏人的地方只有泉水里。掐着碧水诀，我脑中飞速思考来的会是谁。跑龙泉的资格可不是谁都能得到的，族内现在有资格的除了我不过3人，我特意挨个确认了一遍龙泉，今天没人来才来的，到底是谁这么突然？我正想着，上面来人开口了。思明，你可真厉害，这么做居然真的能打开结界，我还是第一次进龙泉呢。白莹，我心中震惊，只听思明声音淡淡，这方法也只能开一会，还记得如何提取龙血吗？记得。我感觉到周围的泉水动荡起来，丝丝缕缕的血色缓慢出现凝结。小白有些躁动，我将他摁住，前世我不解的问题马上就有了答案，再等等。龙血很快凝聚成型，看起来很普通的一滴血，带来的威压却直入人心。白莹惊叹出声，竟然真的有龙血，我以为这里真的只是真龙盘旋过而已。我何时骗过你？将龙血给我吧，等我化交成功，你的实力也能提升。我正待冲出，白莹拒绝的声音响了起来。不行，你知道的太多了，开龙泉提龙血，你是不是还知道解气的方法？等我把血给你了，你实力暴涨，如果解气怎么办？我又蹲了下去，不对劲，前世思明他们开龙泉提龙血是靠搜我父亲魂得到的方法，现在我父亲还活得好好的，思明如何知道的？除非思明也重生了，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重生的，现在的发展跟前世完全不同，思明会不会发现我也是重生的？我思绪纷飞，上面的对话也没停。你多虑了，我怎么会过河拆桥呢？这么久以来你也感受到修为共享的好处了吧？现在你把血给我，等我成功化交，白冉根本不成威胁，你不想把他踩到脚下吗？白莹沉默了，我知道他犹豫了，我不再继续听，身上灵力运转，突然从龙泉中跃出伸手，欲抢白莹手中血滴。白冉啊！白莹满脸惊愕，不等他想明白情况，一条粗壮的蛇尾迅速朝他抽了过去。思明下手毫不留情，白莹飞出去很远，即将被我拿到手的血滴也随着他飞远。白冉，你果然也重生了。我面无表情，恭喜你看出来了，要我给你颁奖吗？思明的攻击毫不留情，你也是为龙血来的吧？亏我还以为你真是为了家族无私奉献的人呢，你也有私心。你一开始就是冲着龙血来的，你故意被我族猎兽队抓住的。思明承认了，是又如何？上次我能拿到龙血，这次我也能。他打定主意，我这次不敢再引爆龙泉。
白银，龙血给我。被甩到远处的白银姿势别扭地爬了起来，看来刚刚思明那一下摔断了他不少骨头。我和思明打得有来有回，谁也腾不出手去抢那滴血。白银没有立刻送血过来，他犹豫了。思明皱眉，十分生气。这时候你还算计什么呢？不杀了白冉，就是我们死。你觉得他出去了能放过我们吗？把血给我，我临时突破才有一条活路。我不赞同，我怎么会杀了你们？我只会把你们交给族长处理。有什么区别？最后都得死。白银，白银咬牙，目光坚定地看向思明。思明没来得及高兴2秒，一抹白色突然出现，然后骤然变大一口，将白银吞了下去。我愣住了，思明也愣住了。小白，不要什么东西都往嘴里塞啊！我这下真崩溃了，有种自己养的狗在外面吃屎的感觉。还好小白不是狗，他嘴巴一张，又将白银吐了出来，但那滴龙血却是进了他的肚子。思明见势不妙，蛇尾一甩就想逃，被我一剑插到尾巴上，定在原地。真以为你个废物能跟我打得有来有回啊？我满脸不屑，我就是为了让小白神不知鬼不觉的飞过去抢血才跟你演，真以为你能逃掉？那天在龙泉闹出来的动静惊动了族中高层，一堆老头觉也不睡赶过来，一来将看出龙泉里的龙血没了，捂着心脏就要晕。这时小白突然展翅飞向天空，月亮和星星立刻消失，我的眼前一片漆黑，遥远的天空上方似有雷鸣。老头颤颤巍巍地爬了起来，鹏，这是大鹏，遮天蔽日，成年大鹏，天佑我白家呀！他喊完放心地晕了过去，面色红润，嘴角扬起，激动晕的。我父亲掐了引光诀，让族人把晕过去的白银和还在挣扎的思明一起打包送进了地牢。你打算咋处置他们？我有些好奇。父亲面容严肃，死刑。哦，我并不意外，可惜那条半焦了，多好的资质啊！父亲瞥我一眼，没再理我。之后族里的龙泉变成了蛟泉，功效大打折扣，这片地也不再是禁区，谁家兽人想泡泡都能来。就是有点对不起那3个有泡龙泉资格的族人。小白蹭了蹭我的手心，所以您就让我给他们一人一根羽毛吗？我有些心虚，毕竟现在你可值钱了。他哼哼2声，主人也觉得我值钱就行。我好害怕当初选兽时您没选我，那臭蛇一定会吃了我的。不过幸好您这次选了我。我摸了摸他的头，是啊，这次我们都有一个好结局。